12月可以说是游戏爱好者的狂欢月了，前有 TGA 颁奖典礼，后有 Steam 东促，而有这么一款游戏在这2件事上都狠狠刷了波脸，它就是今年拿下 TGA 最佳音效奖的《战地6》。刚好最近 Steam 东促，《战地6》也有打折。2025年12月19日北京时间凌晨2点到2026年1月6日北京时间凌晨2点，标准版7折，魅影版8折。所以游戏值不值得入手，这个羊毛值不值得薅，就随本期视频一起来看看。一键3连即可获得20点经验，祝你早日成为尊贵的 LV6。先来聊聊这次《战地6》的更新，在12月9号开启第1赛季第3阶段的冬季攻势，一个就是新地图帝国之舟的冬季版本。相比起原图的废土色调，冬天的帝国之舟被白雪覆盖，整体视觉画面要亮堂得多，而且植被建筑都会有一点变化，至少氛围感挺到位的。然后就是全新的现实模式，包含强攻、征服、试炼场辩题等，玩法有点类似之前的全境封锁生存版。玩家会有一个抗寒值，需要在地图上寻找供暖点，防止自己被冻死。冻僵后会有持续掉血等负面效果，而且时间长了，刀具、枪支还会有结霜的效果。有一说一，能不能用破片手雷暖手啊？如果你喜欢之前的全境封锁，那么相信这个冰锁你也会很快上手。同样，本次更新也有新赛季通行证，包含名片外观、经验、道具等等，以及全新武器攀冰斧，手感比小刀要肉，又不像钝器那么笨重，还是挺新奇的体验。喜欢跑刀的话，可以搞一把玩玩。TGA 拿奖，东促打折，新模式开放，相信有不少萌新有点心动想买了。有一说一，《战地6》整体还是很不错的，人称大战场最严厉的慈父。说它严厉，《战地6》整体的画风还是比较硬和真实的，各种模式也堪称肾上腺素狂飙，征服、突破、升级几个模式都各有特色，也都很难玩。但说它慈父，也是因为它不强求萌新一上来就去头铁猛攻，而是有多个兵种可供选择。而且现在这堆正面 buff 加成，应该挺多萌新入坑的，游戏水温也不会特别高，实在不行还可以去和人机对打练练技术。再说这次 TGA 拿奖的最佳音效也实至名归，《战地6》的音效确实做得很上头，尤其是他擅长的破坏，各种建筑倒塌、炮火轰炸的音效沉浸感十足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每晚听着这个睡觉了，属于是 OK 啊。如果你对《战地6》感兴趣，可以趁现在打折薅一波羊毛。这次更新的新模式、新地图，相信也不会让你失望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还请给个3连，咱们很快再见，拜拜。